怎么睡成这样？小狗，早安。妹妹要给的。早安，我们要去拍影片了。我现在没有化妆，等一下化妆师帮我化妆。今天看起来很热。今天的早餐，丹丹，这个是什么？蛋饼，这是玉米达蛋饼。秋叶的早餐是这个草莓酱吐司。哦，谢谢。哦，贵姓氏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好吃。美味しいよ。主役。こんにちは。こんにちは。何歳ですか？お名前は？这个です。可愛いですね。何歳ですか？8歳です。わあ、すごいですね。すごい。主役何歳ですか？お名前は？这个です。あ、かわいい。すごいね、主役。起きて。小狗。这个好可爱，那边也有，好可爱。这个是豆腐，这是煮的豆皮。是排油的。这个是豆皮。它就是豆皮。招牌。好吃。好，我们出去了，要去买珍珠奶茶。哎，一起走，一起走。アイス食べる人。嫌なの？
アヒョ食べるでしょ。シュヤ君、起きて。座ってください。他好像不想吃冰。アイスあるよ。食べる？ママの膝の上食べる？自分で食べるの？食べる？おいしい？初？刚刚睡了午觉，我们要去吃午餐了。我来布装一下。这是小的吗？最小的。哦，想要一直吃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好吃。洗澡之前做工作，他现在一个人玩。小公。どうぞ。自分で入って。我做工作在睡觉，晚安。谢谢大家观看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给我留言。下次见，拜拜！有兴趣的话看一下别的影片。我要减肥。